大家都知道魔术师会变钱嘛，对不对？我已经把我这个月生活费，你看我这个月生活费也就……你这个月生活费这么多？哎呀呵，我跟他想的一样。这样吧，你挑一张吧，你挑一张，哪张都好，哪张？那就挑大票。大票，好，爽快，爽快，行。首先呢，这样100块呢，这样吧，我们先鉴定一下，摸一下是不是真钱，是不是真的？你可别让斌哥摸，他一摸就变假的。哥，哎呦，听着声是真的，听着声都像厚度，感觉应该是真的了。好，来，这样吧，我们首先呢，这钱呢，可能魔术师啊喜欢拿那种道具类的东西嘛。咱们先看一下这张钱的号码，我们给电视机前的5261，5261啊，哎，5261，这样吧，那个朱星姐吧，帮我个忙，帮我把钱呢叠起来，很简单就叠起来。这事交给我，你觉得还回得去吗？对，可以，可以，可以。我们可以再叠一下，对。这怎么跟我藏私房钱似的？所以说你比较有经验嘛。咱们这样，咱们再这样叠一次，这样的话就还能再小。对，我们这样的话，已经不能再小。对，就一直可以看到这个号码。嗯，这样吧，既然是春姐叠的，你帮我这样拿着，保证我不会动到它。对，这样的话，大家可以一直监视这个钱。我真不是托。绝对不是托，绝对不是托。我还唏嘘，我还有一样东西，这个东西呢，其实也是很普通一个东西，一个小袋子。钱袋，帮我检查一下，来，帮我检查一下。杨帆最公正了。朱迅一看就是管钱的，一看我就是口袋空空的。你看，非常认真，家庭地位都给我翻过来了。好，没有问题，对吧？嗯。好，这个袋子一会儿是干嘛呢？一会儿呢是装这张钱用的。哦。好，刚帮我检查过的袋子里面是没有问题的，对吧？嗯。好，现在呢很简单，这张钱呢，我们慢慢的把这张钱呢。就让我在手里捏一会儿啊，保证我不会动到它嘛。嗯，好，看一下还是那张钱对吧？对，我们把这张钱呢放到这个袋子里面。好，放进去之后呢，我需要还有一件事情。嗯，我呢如果把袋子拉起来呢，会说我在拉袋子的时候中间搞鬼。这样吧，兵哥吧，兵哥帮我个忙，帮我把袋子拉起来，两个口拉起来。好，哎呦，漂亮，兵哥太狠了，兵哥，帮我摸一下钱是不是在这里面，摸一下。在底下，肯定在底下，在吗？在。帮我提住，帮我提住。呀，提住，放在这个空间就好。好，很简单，我还需要一样东西。这个东西呢？我找一下，我找一下。嗯，是需要道具吗？什么来着？那个号记得吗？我是这5261。这个东西。什么东西啊？我摆在这个位置。我先跟大家解释一下，这个东西看起来很可疑，对吧？对。这个东西呢，是一个珠宝店呢专门拿来装钻石用的。哦，钻石，经常买，经常买，对吧？为什么拿它来装钻石呢？因为它特别的封闭，四面八方大家都可以看到，非常非常的封闭，并且它很厚，不容易被摔倒。然后呢，各位跟大家解释一下，朱星姐这里拿着我们刚刚的100块，对吧？接下来我要做的事情是把这张100块呢瞬间呢转移到这个空间里面去。啊，对，先摸一下钱还在不在。在，摸一下，在不在？啊，在呢。就是要在的情况下把这张钱转移过去。好，各位睁大你们眼睛仔细看，很简单。口技，感觉好像什么都没发生，但是呢，他们已经转移过去了。不可能。摸一下在不在？哇，你这个拖当的不知不觉呀。还在吗？我必须要告诉你，在。啊？在，当然，在，我摸，真在，就在，动都没动，兄弟啊，真在，眼砸了吧？他们这个节目是给咱们富强挖坑，在，这样吧，我们打开看一下，看是不是真的在啊？这，因为观众朋友们他们不知道在不在吗？我打开吗？打开，我们摸了，但的确里头有张纸，啊不是有张钱，拿出来看一下，哇，已经不是红色了，对吗？来，我们把拆开，慢慢的拆开。一块的，这败家孩子把100变一块了。还有钥匙啊，掉出来一个钥匙。刚才进去的是100吗？对呀。你得把那俩零吃了呢。对，我吃俩鸡蛋，没吃零。这个钥匙呢，刚好就好像可以打开这把锁。啊，可以吗？咱们这样，我远一点，我远一点。我打。我不碰，我不碰。行吗？来打开，打开。拖。杨帆，让杨帆打。在最仔细的来打。中央电视台的来。不是这个太。看一下。啊，这些站。刚才尾号还记得呢吗？好，把这个栓子拔出来。5261。5261。栓子拔出来。天哪！
它是密封的圈口，对吧？一看杨帆就没买过。来，慢慢拧开，里面看一下有东西吗？给镜头。什么东西啊？放在这个位置。敲出来吗？敲出来，敲出来。别着急，有可能不是刚刚那张钱，因为有可能是我事先准备好的。5261。来，我们镜头近一点，镜头近一点。5261。刚刚那样写，他就在咱们眼皮的底下。但是因为我们都全桌的人都在注视朱迅的那个小袋啊，因为你手一直没动啊。这是怎么回事呢？这个我们都可以看一下，可以看一下里面是绝对。你这话他能跟咱们说怎么回事吗？那我觉得道具应该不是在这个写，都是密封的。密封。我这就魔术的魅力。为什么魔术上面一个马底下一个鬼？怎么讲呢？就是在我们每一个人被他麻痹之后，他就开始玩鬼。捣鬼，捣鬼。这个，那我这个月的工资，这个月的饭费我就收起来了。好，也是你的。我觉得还会有更好的。对，其实呢，这个魔术呢只是抛砖引玉。为什么是抛砖引玉？哦，对，因为那个牌啊，我觉得主要是要用到这个魔术呢，引出接下来的这位重量级的嘉宾。哦。我觉得这个嘉宾呢，哪个牌才能代表他呢？哪张牌？我觉得应该是一张 K。K 应该是一张 K， 是一张 K， 那证明这个嘉宾长得很黑是吗？为什么呢？为什么是 K 呢？因为在扑克牌里面 K 呢代表王子，代表王，国王嘛，国王，国王，国王。好，这张 K 呢，我只需要呢放到桌上呢，像这样，对我的手，要轻这样摸一下呢，这张 K 呢就会给我们答案。呀，啊哦。侯耀华老师，当然呢，我只要把那个侯耀华老师的这张牌呢，化妆再轻轻搓一下，你会发现呢，啊，哎，侯耀华老师在哪里？